如果你提的是凯迪拉克，那一定要注意一下了。咱们凯迪车座椅下面的洞看到没？就是这个空调出风口，它的位置很低，而且没有任何防护措施。这么大的洞口非常容易进一些杂物，要是鞋底的小石子掉进去，那就很容易造成异响。你们可以像我一样安排一个出风口保护罩，它这个是专车专用的，很贴合，咱们直接对准套进去即可，防灰尘防异响，而且它不会影响出风口出风。已经有很多车友已经中招了，不想有麻烦的车友趁早安排上吧，非常的有用。